本案是本府于民国95年7月25号公告指定及登录前南菜园日式宿舍群。那共计有9个门牌跟古处的建筑物为本市的私立古迹跟历史建筑。那之后在105年9月23号的时候，提送本委员会第85次会议审议通过，有关历史建筑南菜园日式宿舍群的部分指定为古迹。那有关它的坐落土地的范围指定理由跟相关的事项，再提送本委员会审议。那针对前该坐落土地的范围，本局曾多次函请台湾银行厘清并办理见解。那之后在今年的5月24号邀请委员李前郎、王慧君老师召开前南菜园日式宿舍确认古迹坐落范围会刊。那结论有两点，第一点是本案古迹范围以旧有的围墙为界，为利后续的古迹活化再利用及都市计划道路的开辟，请台湾银行折成受托的前南菜园日式宿舍南侧古迹修复规划设计专业的团队协助套配南侧古迹围墙跟地号的关系。那第二点是前开的资料检受本局之后，那再提送本市文字会确认古迹坐落土地的范围。所以本案古迹坐落土地的范围等台银办理前开事项完成之后，那本局将并同指定理由再提送本委员会审议。那本次本案审议的是有关南菜园自去年8月发生火灾之后，本局除了于当日立即成立紧急应变处理小组之外，另要求台银检送抢修计划及修复计划到本局审查。本案亦召开多次会议，除辅导并责成台银确实依文字法相关规定，善尽古迹所有人管理、维护及修复之责。亦针对损毁的古迹的部分，对台银的承揽厂商裁罚新台币50万元。在历次的会议研商过程中，台银已经确实了解文化资产维护不当的严重性之外，并启动前南菜园日式宿舍群全区南侧跟北侧的修复再利用工程。那全区预计分两阶段进行，那本次所提的就是第一期南侧第一栋也就是孤岭街81巷4号火灾的那栋，跟孤岭街81巷6号8号的一个修复计划。那针对第一期的第一栋修复再利用计划，本局在106年的2月18号跟5月11号由副局长主持，邀请委员薛晴、李前郎、詹天权、王慧君、刘全之审查。会议内容就遭火灾损毁的部分的建筑物修复的原则跟修复伦理、庭园的景观、开放空间、无障碍设施、消防逃生设施设置、空间公共性与后续再利用的方向等事项都有讨论。那要求台银于空间上应该保持适当的弹性，加入社会的责任，部分空间应该规划提供公共性使用，如介绍本区域的历史故事、文史展示、修复展示区域、社区活动空间等，以负担公益性。那台银后续依据新法的文字法24条第5项的规定，在今年的6月8号召开公听会。那公听会中，系针对遭受火灾的南侧古迹第一期的第一栋，提出了修复再利用计划对外说明。那公听会上面也有社区民众跟文化团体也发表了声明，那希望重视古迹的公共性，并视其为公民共享的一个文化财。而台银作为公营事业的单位，应该负有一定的社会公益责任，不可规避其公共责任。那此部分这边就是台银日式宿舍群。那我们等一下要请我们要做那个修复的第一期的部分是南侧的部分，然后第二期是北侧，中间有一条未开辟的计划中间有一条计划巷道。那这个是照片，南侧是在上方的地方，然后北侧是在下方。那遭受火灾的是这一栋81巷4号，所以这一次的修复计划是南侧的部分4号跟6号跟8号。那第二期的部分的修复工程则是北侧的这三栋。那这个是大概绘制的一个修复的平面图。那第一栋是这个，第一栋在这一次火烧之前，它的另外一半也
火灾就已经不见了，所以当初指定的时候就已经是半栋了哈，所以这个是一栋，这是一栋，那是这次的修复的范围。那这个是大概的一个 3D 图。那拟办的部分，本案提请本永会讨论，那并请台湾银行一讨论结果，办理后续南侧第一栋的修复及再利用事宜。那委员讨论之前，我们是不是先请台湾银行的委托团队做一个简报说明？以上。可以说。大会主席、各位委员还有各位长官，大家好。那我们是走主联合修复事务所，那受台湾银行委托来做这个文化资产修复再利用的一个说明。那等一下再请业主对其他方面再做一个情报，然后我把修复的细节，这是我经过审议以后的一个细节跟大家报告。下一张。那本案其实有两个区啊，南区是我这次报告的在现场。然后根据刚大会的报告，其实我们在今天简报以前，其实已经经过好几次的一个会前的一个会的审议，然后那也经过了公听会，那所以说这其实是经过一个完整的准备以后，上下来跟大会做的简报。那公听会的团体大概已经也在场，等一下也会说明。那原则上公听会我们整理出那一天开会的资料，主要是公听会的公民团体比较喜欢台银自己去修复，而不要用 RP 的方式。等一下再请台银的那个公听会的代表再说明一下。下一张。那我们经过几次的会前审议，其实很多委员都提供了相当宝贵的意见，那我们这一次也都逐条逐个意见来回复。那回复的内容，因为今天大会时间有限，请委员帮我们指正一下。那原则上这些内容，我们都会在今天的基本设计有所改进，或是在后面的细部设计里面会持续的再增补进去。那请委员等一下，如果改善不足的地方，再给我们指导一下。好，下一张有很多啦，我这张先过去，请委员再仔细帮我们指正个别。那这个基本设计，其实以文化资产修复来讲，最重要其实就是修复的一个原则。那我们把今天这个古迹的各个部位，它修复的原来调查研究希望怎么修复，那这一次我们变更设计以后，经过委员的讨论以后，我们希望各部位希望怎么修复的一个对照表，这是最重要的一个修复内容。我们这一次也都很详尽的把它列出来，如果还有对各部位修复内容大概有实质的一个指正的话，麻烦你再帮我指正一下。好，现在这样，因为也内容也蛮多的嘛。OK， 好，那再来，刚刚大会有报告说，其实这一次要把全区各栋全部都指定为古迹，那所以古迹的定着范围啊，这一次我们也协助了台银还有文化局这一边去把各个地界线的实质范围把它经过测量后确定下来，所以说送大会审查以后，大概就是这个全区指定为古迹，大家应该就没有问题了。下一张，这是我们去测量的一个详细的表。下一张，那我们大概这段时间也跟委员、跟台银，还有跟一些公民团体，大概在谈到，以后这个房子要怎么再利用。原则上方向有两个，第一个就是，用就是烧掉的部分，我们就是不回复那。原则上把它变成一个大的公园，当然这是一个方向。那在用的方向也有一个，也有两个，就一个就是台银来自己来做一个经营管理。下一张。啊，另外一个方向就是委外，台银不经营管理，委外，但是委外也要跟社区的一个历史有关系。那边大概是一个舒适的文化，那原则上委外的内容大概也会以舒适为主。那再来就是我们烧掉的那半栋会把它修回来，大概是修复的一个内容，会有一个不修跟修回来那半栋啊，然后再用内容会有台银自己来定，再用内容他自己进行管理，还是说我们修好的就委外，还是用 ROP 的方式委外这样？下一张。那这个是一些目前其实台北市有些把这个日式的宿舍变成一些
些文化空间，或是跟书有关的一些阅读空间的一些实质案例。下一张。那根据这样的一个想法，这一张图有点180度把我滑倒过来，因为我希望说入口的部分让我们看得更清楚，所以现在这一块的用意在这个地方，这边是屋顶街。那第一栋就是被烧掉了，那本来第一栋的旁边还有一栋，这个是很久以前就已经毁坏不见了，在指定为古迹以前就不见了。那第一栋是不小心的，去年又被烧掉，所以目前现况是这一块是全部是空地。所以刚刚有讲说有一个方案是，干脆把它变成社区公园。那第二个方案就是我把烧掉的这个半栋修回来，然后把原来旁边这个残迹做一个保留。我们等一下会有保留的一些构思跟大家讲。那修回来其实要有一个哲学，修复哲学的根据啊。那原则上，因为我们在做调查研究的时候，对这边的一个所有的基础调查做得非常详细，每根木料的尺寸都记录非常详细，我们也画得非常清楚。所以说，照原貌把它修回来，应该它的真实性应该是不会跑掉的。大概是我根据这样的想法，然后来做一个修复的一个设计师，开一点大概这样，希望这样子就半路把它修回来。那等一下再请你来指正。国外也不乏说有一个坚持的基础调查的基础底下，那把一些毁坏的房子把它重建回来。我等一下会有国外的案例来跟你说明这样。好，下一张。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把它修回来以后，这个地方就跟残迹保存在一起，就会有一个半栋的部分跟社区一起共构一个社区公园。那这个尺度我觉得也相当不错。那另外的这修回来这半栋在修的过程当中可以有一些新的构法、新的可能材料加进去。那形貌也是一样，但是搞不好经过委会通的话，还会有一些新的构法，让这一栋在一个更丰富的形象。那入口都维持在中间这个下方。那我们希望说铺面也都尽量用透水铺面增加这个全区的一个保水功能。下一张。然后整个围墙的一个修复计划，因为现在是希望对社区来打开它原来有很高的围墙，那我们希望说围墙能够适度的降低到不要妨害到原来风貌的一个范围以下，能够适度的降低，让人跟房子跟庭院的关系可以更舒服。那这是我们在台南市目前在执行的一个叫水交社文化园区，这是全国第一个进入最快的一个眷村的文化园区，它也是全部都是日式的宿舍，大概有7-8栋左右。那这一个东西大概今年快要完工，那明年就会整个完工。那我们下一张，我们这边的修复方式就是把这种非常壁垒式的高墙，因为以前是军方的，都住的都是将军，所以它有很高的围墙，下一张。然后我们把围墙降低，变成座椅让外面跟里面可以整个通透。然后在铺地方面，尽量用透水性的铺面，跟比较是原生种的野放植物，让它形成一个这样子非常棒的一个修复完毕又有地形关系。下一张。那这个就是我们大概修复完的措施，就是利用原来残迹的这半栋形成一个舞台，那做一个草地，可以在这边有一些舞台草地的一个互动，然后这烧掉的这半栋把它修回来，那其他的部分我们也把北区那边二期工程的修复的小块，大概做一个3D 透视图的展示，出来的一个效果就会是这样。那围墙降低以后，里面的整个感觉是通透的，不会像现在都是被围在围墙。好，下一张。那这个怎么样利用残构跟这半栋房子形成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共构关系我们曾经在921的时候，南庄有一个历史建筑物倒掉了。那倒掉，因为国家没有钱修那么多，所以邮局本体把它修回来，然后旁边的宿舍就把它用残构保留、以基保留的方式把它做起来。那我们旁边增加一个楼梯上屋顶那人可以到上面去看这个残构。下一张。那已经修好了，所以说很多小朋友其实都很喜欢爬到楼梯往下看。那很多人也会坐在那个残构当椅子坐，他小朋友说把它当平衡木在那走来走去。好，下一张。那我们这个案子平常可以当残构，像刚刚那样子让小朋友们玩，但是邻居这样
边休息乘凉。如果有大型的表演活动，我们会铺上木板，这个就是一个舞台，那一个草地当成观众席。到那只楼梯，我们增加了一只楼梯，这个有功能，就是跟刚刚那个男装邻居一样，有一个制高点，我可以爬上去，一方面可以鸟瞰北区跟南区全体的一个屋顶的天空线，到什么屋顶的效果，一方面也可以去跟这个舞台产生一个很不错的互动。好，下一张。那这个楼梯我会用很细腻的施工图，把它跟古迹整个整合起来，把它做得非常细致。现在，那这个就是我们晚上的一个效果。晚上当有一个表演的时候，它整个就呈现一个都市的一个空间、都市状态的一个效果。现在，当白天的时候，那种透水性的铺面，其实生态有景观设计的，这个就会变成旁边的腹地都会变成居民的一个游走的一个休息的一个小空间。那所以我们这次是第一期，那台银第二期大概在昨天已经评选完成，所以第二期的进度也快马加鞭的在进行。那第二期我们会根据这个成绩一样，我们也会送大会来审议，会开公听会，再用的方式大概会跟一起做一个整理。那台银的愿景就是两期，我们到时候一起设计完以后，会一起施工，那减少对社区的干扰。那最期待的是，大概109年可以整区南北两区全部竣工。现在，那这一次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因为钢构的钢粉架在施工的时候，厂商焊接那不小心造成火花，就烧掉那一栋。所以我们这一次在设计这边的一个防护措施、保护框架假设工程的时候，我们就特别小心了。我们不再用钢构，因为钢构其实现在已经不是很主流的一种修复古迹的保护措施。其实右边这是日本的世界文化遗产哦，金峰山寺哦，它的一个修复。那以日本世界文化遗产的规模，它也不是用钢构架，但它是用钢管硬加用组合的。那这有什么好处？因为钢构的东西哦，浪费钱，一方面你的基础各方面都会影响到旁边的树啊生态，但是用这种组合式的硬架哦，它可以把树包在里面，就闪过树，可以好好跟生态工作。那修完以后，树各方面都可以留着，是一个非常流行先进的一种生态的方式的一个假设工程。所以我们在其他案子里常用的，就用组合式的钢构架，这个组合式的钢架又可以回收，以后又可以循环再利用。下一张。所以我们这一次会把，因为二期也已经大概决标了，台银这方面的想法是，我们因应台风天的来袭，明年的台风天可能会把五栋 A、B、C、D 五栋钢构架先一次用钢构方法先。在明年台风天以前，尽量先把它搭起来。那这样子，明年台风天那边的破坏状况就不会对严重了，也是延续现在钢构架保护的一个设想。那因为第一栋本来如果只有第一栋的话，大概108年大概就可以竣工了。但是如果现在A、B、C 栋要加入的话，我们希望说整个加起来大概109年可以全部竣工。先讲。那整个预算呢？南区的预算大概8200多万哦，啊，它这个内容包括各栋的本体的修复，啊，因为有烧掉的要整栋重建，那有另外一栋哦，其实经过这5年，其实破坏到几乎是已经变废墟的状态，也几乎也要全部构建到全部重建，要花不少钱。那，啊，再来就是我们还要做钢棚架，还要做一些附属设施，还要做田园景观哦，就在南区的部分哦，那包括北区的田园景观，我们也要一起做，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费用。好，下一张。那我想以上简报到此，那我请大概台银这边设计师也可以说明一下你们对这个修复的一个想法，大概简单到说明一下。主席、各位委员好，台银这边补充报告哈。根据刚刚接受室的简报内容，我们目前的规划，二期的部分 ，ABC 三栋的规划设计建造这部分的工作，我们昨天已经评选出，已经完成评选了。
那接着马上就是要进行后面的修再利用的那个进度，那希望能够朝这个目标，就是说第一、二期能够同时施工。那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说，将来的发包的策略哈，原则上我目前的规划，我们还是朝着自己来修复哈。之前外界比较意见比较多的就是有关 BOT、ROT 这部分的委外招商办理这个方式哈，比较没有这样的想法哈。所以目前的规划，我们还朝着说我们自己的修复。那至于将来修复以后的修再利用计划，我们原则上这个范围还是不超出这个刚刚前面就是所报告的内容啊。以上，谢谢。好，那今天我们有社区的文史团体来，我们是不是先请城南文化公民连线的代表发言？那我们里长本身是因为身体不舒服，所以今天是派我过来出席参加。
那针对这一块地，我们里长的意见是，就是不希望它继续一直是废地的状态，因为它上面目前来说，就是上面的草已经长得比人还高。那每个月我们都要发完请台银去清那块地，所以我们这里是希望那块地尽快的进行活化，尽快进行改造，这样子不要让那块地继续废弃在那边。谢谢。还有滨海关故居的代表，要不要做发言？主席、各委员，大家好，我们开心听到可以他们决定要自行修复这件事情，对此表达感谢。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希望这栋古迹未来可以作为教育的，就是作为古迹文史教育，就是对民众文史教育的一个立基点哦。就是之前有跟陈建筑师他们提到，就是在修复的过程当中呢，可以拍摄纪录片，或者是安排就是修复过程的可能参观导览活动，就是作为民众可以更加了解古迹如何修复，还有如何保护古迹的这个议题的那个教育工作。对，然后再来就是在补充刚才的那个未来修复再利用的规划，台银这边如果决议，不管是决议未来要委外规划，或者是决议自己要来再利用。规划再利用，我们还是希望可以参考其中间是宿舍群那边的一个前期的规划案，然后交由另外的团体来招标，然后收集各方的意见，那为这块地做一个统一性的，然后有整体性的未来几年规划方向给台银这边参考。那希望就是可以做到这件事情之后，可以让那个台湾南菜园的宿舍群这里未来能够有更好的，能成为一个更好的那个古迹的示范案。谢谢大家。还有一位许荣佩，到那个许小姐要发言吗？现在请来。那个国发局在就审查单位那个意见哦，刚第一个刚感谢台银哦，这几年在这两年多在这个案子上一直有所进步。那我所谓的有所进步，是从最先大概的状态到现在哦，有很大的改变，也投入很多的人力成本，不要说经费吧哦，人力成本的资源在做一些学习。那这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哦，其实还是有一些疑虑。刚的报告，因为刚我比较看到的是，原先那个第一栋、半栋是所有委员在做所有审查的过程中是同意的，那另外一半是做原先就没有指定古迹的部分，就做广场，还是要朝这个目标，因为所有的审查都是这样来的哦，不是让今天在大会里面做选择。说啊，我们自己经营的话，那另外的底栋就不要修了，不是这个意思哈。哦，就是将来不管你们怎么经营，啊，那审查的原则是延续的。那第一栋就是修半栋，那另外半栋就是广场，不然就没有什么好审了。好，那另外要讲的是钢棚架的期程，我觉得太往后面延。光今年哈，以现况来看哦，其实状况就已经很不好。那希望台银还是能先把这样的钢棚的经费找出来，不管是南区还是北区，我觉得都有必要要赶快处理。好，那第三个是，我觉得钢的，当有一些那个团体的朋友一些建议在再利用里面哦，可是钢再利用的说明里面哦，就是不 ROT 或 BOT。这些我没有意见，那财银自己修复去出钱也 OK， 但是将来总是要经营的，所以再利用里面其实没有说得很清楚。哦，那等一下哦，也希望来再补充再利用，因为再利用是每个空间将来可能会怎么样，还是要讲一下。哦，那个空间是释放出去的呢，还
还是充电是做什么，这有很大的问题，好，还是要说明，好不好？还有没有针对刚刚的各位社区朋友的发言，有没有要说先做回应的？基本上这五栋我们还是会有一栋就是做公益性的使用，那其他的将来可能我们应该因为受限于银行法的规定啊，所以我们应该是会委外经营的。那刚刚讲就是说那个使用的那些形态应该会朝比如说刚刚就是警告使用的方式那些形态那个规划方向。主席不好意思，我规划性的时候我简单再说明一下台银这边的它背后的真正的意思吧。其实台银现在其实经营的方面没办法各栋把它一级定位说做什么用，就是因为它有 OT 的问题，而 OT 的单位其实还没有确定，那所以没办法跟大会做一个报告。那如果说到时候他们 OT 的内容真的确定的话，恐怕我们还会再回到大会来做补充的一个报告。那目前刚才已经有讲过，他们一定会留一栋来当社区公益性的一个团体来使用的这一栋啊，但以后我会经过公开招标的程序哈。那其他另外四栋呢？因为 OTE 的厂商到底是他们自己可能会有一两栋自己经营，一两栋委外，还是说全部委外？这个事情我们目前都在协助台银做很多很多资料的收集，包括案例分析，还有包括各个县市政府他们对这种大型的很多栋文化园区的一个委外的一个合约啊。那尤其其实刘玄志委员今天好像没有来，因为是我以前在台在云林做过处长，那他们其实在那边有一些云中街宿舍，也是一批很多的宿舍，那他们也是自己修好以后，然后再用 OT 的方式去一栋一栋委外，那有时候也会把两三栋委外给一个单位，让那个单位再去另外做一个小包的委外，所以有很多技术上的细节，原则上是可以回避掉隐含法的一些经营内容的一个限制啊。那这个事情其实我都会帮台银在想办法，也会帮地方文史团体在尽量争取最大的公益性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因为台银它不是为了这个地方可以多赚钱来思考这个问题，而是因为他们整个内部银行法的规定，还有 OT 的一个管理权责的问题，所以我们还会持续沟通当中。但是以上日式的房子，你说 OT 内容没有完全定论的话可以修吗？其实以我个人，因为委员也都是专家啊，以我个人修过一些房子的经验哦，其实我80%以上的房子都是在经营内容没有确定下，我们就把它修好了。这有两个原因，第一个，房子一直在破败下去，你到底要做什么用，一直没办法决定，那就不修嘛，当然是要先把它修好。那第二个是，这种日式房子哦，其实不像阿西的房子。空间可以做很大的分体，这个日房子每一片墙、每一个柱子都有它结构行为上的意义，你是不能随便去动它的那些墙或是种子啊。所以原则上不一样的内容进来，它还是要尊重原有构法跟空间格局。那唯一一点点差别可能会在消防方面，比如说你当餐厅跟当展示空间或当办公室，会有一点点消防类别上的差异。那我们在修的时候会尽量把消防的类别弄在强度比较高的，你以后提升强度的话，它消防大概也可以承受。那如果这样的修复方针方向确定以后，我们修好其实大概不一样强度的东西进来也大概问题也不大。所以跟我报告这个OT 的内容还没有完全确定，修应该是问题也不会太大的一个状况。好，以上报告。好，我们还是请我们委员长来就这个计划本身的话，你对什么意见比较深？主席各位委员，从十几年前指定它是古迹以来，台北市的文化资产审议委员并没有变更它的这个建筑物的范围啊，也就是说 HCDE 其中的 D 是只有一半，所以我是建议建筑师你不要擅自
要把它补全，或者是要把它拆掉啊，就维持它是一半，因为大部分这个维持我们当时指定的情况啊。如果有可能的话，我觉得你也不见得要做一个大楼梯啊，让人家爬到上面去看那个日本建筑的基础啊，因为这个不是考古遗址啊，我是觉得你可以有另外的想法，倒不见得要采用这个大楼梯的方法。谢谢。谢谢老师。主持人，我们先现场会刊的陈审委员表达意见。谢老师。当下这个在利用的方向并没有确定，固然不错，但是还是要有一个，否则的话你们将来也在利用的都可惜了。这个你要修你的隔间要这样做。做的够像一样的菜，还是要有大概的。第二个，这个宿舍，不管是一期、二期，它都有很行数。那你们的图上有标示数目，但这个标示只是很小。所以你从这个卫星图上看的话，它这个绿叶面积可能比建筑面积很大。所以我想你们这个在做的话，这个。一些这里面还有一些事务没有处理清楚。第三点就是我也认同呼应这个李老师的看法，基本上没有必要去做一个爬梯的大小平台。你看，因为这个爬梯也不高，它旁边都是大象，真的大象能看不清楚。所以我就觉得这个还是，如果它这个半洞里面有一个公园，这个公园就很好一些。那在这个厕所的部分，我是你们现在是把它摆在这个美食堂的拍照在手机上，我是觉得真正利用厕所的还是在这个预定的地方之中，就两个厕所位置是考虑的，因为你摆在宿舍区的话，它中啊，毕竟它会影响到啊，比方说这个其他的地方，这个地方。那事实上这边都有大树嘛，哦，都有大树。那你这个地方绿地很空旷，是不是能够在这个地方？那这个是去思考一下。那如果说你这个楼梯不做的话，或者不做的话，这个空地会更好一些。啊，那我个人看，我们暂时做这个场景。谢谢。好，还有其他的问题？来，这样子。昨天到台营去参加这个。后面的那个 A、B、C 三栋的评选啊，那我也特别这个提到这个全区的一个消防的这样的考量啊。那我们今天当然只是审查这个第一栋啊，那从这个第一栋的这边的增列的这个消防用的水塔啊，如果它是一个地面上凸出来的水塔的话。跟我们周遭的环境呢，可能未来会有一些景观上的一个干扰，所以我昨天也特别提到了，在全区的这个消防栓的布置上面，可能还要再跟消防单位这个再协调看看，有没有在我们这个周遭这边呢，就近啊，能够各栋之间怎么去做一个串联，所以全区的这个消防的防灾的这个观念，可能还要在。我们这个第一栋这边规划设计的时候，一起把它拉进去，一个相关法律上的建议。现在看起来它其实就是一个一般的房子的状态，然后有一个预定，然后
都一样的做法，也许某个地方有它的特色，可以做一个楼梯，大家上去跳那边去。可是因为这个地方第一栋，它将来也是会以修复为主，所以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它不见得这个楼梯可以达到这个效果哈。所以这个真的是请再考虑一下。然后还在修复的时候哈，虽然刚建筑师说每一个材料都已经调查很仔细，可是你往上去看图的时候，就会发现还是有很多问题。所以我很担心的就是说，不要把其他地方的经验哈放在这一栋这次的宿舍上面，因为其实这个日式宿舍这几栋日式宿舍，它的做法跟其他的日式宿舍不是完全一样的。那其实包括像看到那个床之间是有两层，这个在其他地方都绝对没有，所以我希望这件事情其实是蛮重要，一定要放在心里。谢谢。好，这个非常重要提醒，感谢老师。刚才陈建建的事哈，我为你讲一下，那个说明啊，我想有关系，但是如果哈，再研究检讨一下哈，那个这种历史宿舍的围墙围篱的围篱保存的重要性哈，那。因为不只是这个案子啊，其他台湾的很多那个宿舍区的那个修复的时候啊，很多围墙塌掉啊。我想这个哈、啊，再考虑一下，围墙也有文化资产的一部分啊。我想这个范围啊，所以我再那个说明一下，那个宿舍区啊，全部就围起来，就围墙围篱围起来啊。那各户也围起来，那各户是各户的意思是。双拼的重建的那个也有围墙围篱啊，这个我想这个也文化资产的一部分，所以到底这个拿掉哈、啊，不只是房子啊，有很多啊那个修复这样的那个做法哈、啊，那个到底对不对？我想这个再检讨一下，因为那个各户的围墙围起来的庭院的大小啊。那个宿舍的那个每户的大小的那个氛围或者景观很有关系哈，那个我觉得很重要，所以这个为了再利用或者活化利用哈，全部打通是我想这个一个了解，但是原来的宿舍的这个景观的这个。环境的氛围上，就是有，我觉得一个破坏掉，有这样的感觉。我再讲，我再讲一下。好，这是关于那个围墙的意见啊，来。谢好，打断委员的提问意见哈，因为我是会议程序的问题哈，那因为陈情那个登记发言人跟那个提报人在发言完应该到旁。抱歉啊，那可能要先这种幕僚作业的疏忽，那麻烦请同仁请那个好陈情人跟这部分先到移位置到那个旁边请。谢谢，我们到了。抱歉，旁边请。那我们再让委员再进行审查，抱歉。其他委员要提供审查的意见。不谢啊，各位委员，那文化局这边做一个建议啊，因为有一些委员的意见哦，可能有一些阶段还可以做调整啊，所以等下给主席做一个建议，就是第一栋的原则的部分哦，因为也设计蛮久，是不是可以同意？但是它有一个细设书图要发包嘛。所以是不是在发包前将细设书图送文化局审查，然后第一栋的细设书图是不是可以并，因为它现在 ABC 栋、哦、也发包了，是不是在 ABC 栋其中审查的时候一起来报告并补充全区的再利用计划、哦、那针对我们刚刚文化局所提出来的处理意见，各位委员有没有比较表达意见的地方？
个还有一点哦，就是我刚文化局的意见是，其实还是希望高普价的部分另外可以先做。好，这个例子我们会有记录。好，如果没有的话，我想我们还是请台艺他根据我们今天各位委员的修正的意见，好来做后续的办理。那另外我们也非常肯定台艺在这个事情上面哈。不管是座位上面、态度上面哈，都不断的在积极的提升，对这个文化局要予以肯定，那么文字会也予以肯定。但是我们还是希望，台艺好作为一个国营事业单位好，除了要负有一定的社会公益责任之外，那么针对这个社会公益责任，要如何的回应、研究跟实施哈，我想我们后续哈，还是请台艺好，不管是请既有的建筑师的团队，或另外再请一个受委托谈的单位啊，这个都可以考虑哈、啊。因为未来的整个再利用好，并不是我们封锁在我们事业体里面就可以做决定，我们还是要有很多的社区跟专业对话这些机制的持续的推动啊。所以这个我们也期待台银哈、啊。那是不是我们就根据我们今天的这个你们意见哈、啊，我们做后续的一个处理哈、啊？好，谢谢。本议案五，案由直辖市定古迹桂穗街文龙楼旁新建工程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审查案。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办理情形一，本府于1995年12月20日公告指定桂穗街文龙楼为直辖市定古迹。公告资料详附件一第3到8页，古迹所定着土地为大同区双连段三小段739-7、744-2等2笔地号。二，按揭新建工程申设单位为盛德图建设开发股份有限公司，基地位于大同区双连段三小段689地号等40笔土地，与直辖市定古迹归穗街文龙楼属同一街坡，且紧邻该市定古迹。基地位置详附件二第9页，故本新建工程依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提送本委员会审议。三，申设单位于106年6月22日提送本新建工程案至本市都市设计以及土地使用开发许可审议委员会审议。依会议决议，请本局协助确认本案后续文资审议程序。并请本府督发局邀集本局与申设单位召开会议，讨论本案新建工程与古迹界面之处理方式及后续审查程序之厘清等相关议题。会议记录详附件三第10到11页。四，查1995年11月8日第6次文化资产审议委员会会议记录，其附带决议。有关归穗街141号至155号侧街屋将市所有权人同意后登录为历史建筑，会议记录详附件四第12到13页，为归穗街侧房地所有人至今未向本局提出登录为历史建筑之申请。原本案系因案揭新建工程涉及文字法第34条，有关古迹周边之开发行为进行前，需提送文化资产审议委员会审议之规定办理。五，本府督发局于106年7月17日邀集本局与申设单位，召开盛德福住商大楼新建工程都审案研商会议。会议结论，请申设单位针对新建工程与市定古迹文龙楼周边铺面开放空间及归穗街侧之既有建物规划方式，请纳入本案整体规划设计。有关本案与文龙楼相邻界面之处理方式，请进送文资审议程序。会议记录详附件五第14到15页。这是本次的基地位置，红色虚线是这次就是住商大楼新建工程的范围。拟办本案提请本委员会审议，并依审议决议办理后续。现在请申设单位做简报说明。这个我打岔，因为我要赶去金门大会议哈。我可以先把意见讲出来，大家知道上次的结论。好，可以通上你们这个。
个意念全切掉，这个不太恰当。啊，就是这个左右两侧全切，有通道，但通道也在应该在骑楼部分应该全面保留，不是。当然这边有要保留的位置，这边呢是要被切掉，但将来我觉得也可以新做。那因为我们的古迹范围到这条边界了，啊，所以那个更新单位呢，这边可能这个样子的意念啊，那这个街区啊，那当然右边这个这个右边就是更新掉了，所以就想到十九页更清楚，十九。是十九页的意念啊，正意念，这应该因为这个这应该是整个街区的部分啊，啊这个是保留的座位，这个也保留，所以这个更新掉了，但。那当然，在轮椅上面，我想这个还有对那个将来的这个保存的方式，我不是太恰当。我想这个那个设计单位可以再处理一下。那至于呢，这个因为我们已经这个发展局那边已经规定一个保留的范围，啊，就一样，这个回到那个第十六页了哈，就是有关保留范围的部分呢，现况啊，仅在国会一带，现况就是有关。